苹果14 Pro 触摸突然失灵了，千万不要去更换屏幕啊，否则你就是那个最大的冤种。其实花个几张就能修好了。朋友们好，今天收到一台14 Pro， 乍一看手机非常之完美，没磕没碰没黑屏，但是一夜之间突然就触摸失灵了，怎么滑也滑不动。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呢？这时候千万不要着急去更换屏幕啊，因为触摸失灵的故障完全是可以轻松修好的。而由于屏幕不能触摸，我们没法关机，只能先这样给手机检查一下气密性。手机外观保护得很好，但问题是气密性竟然没有通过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让我们来拆机一探究竟。苹果手机屏幕触摸失灵了怎么办？需要换屏幕吗？答案当然是不用啊。这种几百块钱就能轻松解决的故障，千万不要傻乎乎的掏1、2千去换所谓的原装屏幕。点个关注，教你如何不换屏幕轻松修复触摸失灵的故障。打开机身之后呢，我们发现电芯是更换过的，不过屏幕和其他地方都没有维修的痕迹，那么大概率就是上次更换电池的时候防水胶没有贴好，才导致目前气密性不通过。这个好解决，等下重新清理再更换一下就行，换上原厂防水胶，气密性就不愁了。而这也是我们每次维修都必备的服务。屏幕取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再来观察一下，确实是没有修过的，没有维修痕迹。然后再来看机舱，这块电池肯定更换过，并且加装了这种电池的外挂排线，主要目的呢是修改电池数据，很鸡肋的一个东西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它只修改手机上表面的数据，但对电池实际上的续航没有任何的帮助和改变，只做一下表面的功夫，所以说很鸡肋。一般只有搞二手机的人才会去做这种数据。如果是我们自己使用的话，我还是建议大家不要装这种外挂的排线，因为它会影响电池。回到正题啊，我们重新来看屏幕。苹果14 Pro 屏幕触摸突然失灵，但是显示又完全正常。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很多都是因为屏幕这里的触摸 IC 损坏。那么想要修好它也非常简单，只要把坏掉的 IC 更换一下就行，根本不需要花1、2千去换原装屏幕。下面我们先来读写原厂。OK， 现在的原材码已经读出来了。等下我们更换 IC 之后，再把这个原材码重新写回来，这样屏幕修好才能保留原厂的功能。给屏幕的其他部位都做好保护之后，我们借助风枪加热，小心的把触摸 IC 取下来。趁着余温，咱们赶紧给焊点打上焊油，用锡丝小心的上一点漆，替换掉原本的锡浆。拿出吸气带，把焊盘拖平整。最后咱们给它擦洗干净。下面拿出准备好的一块触摸芯片，先给它直吸，均匀涂抹注入新的锡浆。借助风枪加热，把每颗锡球吹至大小饱满一致。给焊盘打上助焊剂，把只好吸的这块新的触摸 IC 装上去。再把芯片四周残留的焊油擦拭干净。给芯片底部均匀注入 VGA 黑胶，对它进行封胶处理，这样后续能更稳固，也能防止氧化。修好之后也不容易再度出现触摸失灵的毛病。这样触摸 IC 的更换就完成了。然后咱们来重新写回原厂。苹果手机的屏幕原彩也属于加密的，如果原彩码丢失的话，那就很难恢复了。OK， 写入成功之后，我们把屏幕取下来。接下来咱们简单装机测试一下，看看更换了一颗触摸 IC， 手机的故障到底有没有解决。手机目前已经正常开机，显示依然是正常的。滑动一下屏幕，此时触摸功能也恢复了使用，触摸非常丝滑，毫无阻碍，并且原彩功能也能正常使用。那么触摸失灵的故障咱们就成功修好了，帮粉丝省下了换原装屏幕的1、2千块钱。下面我们来清理防水胶，等下再重新更换，看看能不能再帮这位兄弟恢复一下原厂的气密性。给大家安排一个沉浸式清理，喜欢的朋友们帮忙点个赞吧。在这里再提醒一下大家，苹果手机一旦经过第三方拆机维修后，就无法再享受官方的维修服务了。先把人脸组件的贴纸撕掉，不然贴防水胶的话没法精准对位。然后给手机安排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先送去防水胶按压工具进行第一遍保压，撕掉防水胶的第一层保护膜，机舱就处理好了。下面我们来清理这块修好的屏幕啊。
把屏幕边缘残留的防水胶以及灰尘和指纹通通擦除干净。其实很多时候，当屏幕出现问题，都有办法通过维修来解决的。可能像这台手机一样，只是坏了一个芯片，只需要简单更换一下就能修好；也可能像苹果13系列的白屏通病一样，非更线就能轻松解决，根本损伤不到屏幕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的屏幕出现了问题，千万不要着急更换，有可能花个几张就能完美修复，而更换原装屏幕却要1-2千块钱。不过，如果屏幕已经出现了漏液这种严重的问题，这种建议直接更换原装屏幕最保险。学会的朋友们点个赞吧。再重新安回屏幕保护挡板。确定安装没有问题以后，我们就撕掉剩余的防水胶保护贴纸。把屏幕对准位置按压回去，送去进行第2遍保压，最大程度发挥原厂防水胶的效果。最后打回2枚尾插螺丝，装机结束。接下来我们马上来检查维修后的气密性。我们帮忙重新更换了原厂防水胶，并且做好了2次保压，不知道能不能帮粉丝找回丢失的气密性。提示绿灯，完美通过，成功恢复了原厂的气密效果，非常的完美啊！再度开机检查，触摸依然灵敏，没有任何问题。那么这台手机我们就搞定了。最后按照惯例，我们对手机进行深度清洁，清扫所有的隐藏灰尘。其实14 Pro 触摸失灵的故障，我们平常遇到的也不算少，都是无缘无故突然就没法触摸了，怎么滑都滑不动。但是屏幕的显示就是完全正常的。你们遇到这种情况千万不要慌啊，也不要听别人说必须要换屏幕，其实根本不用的。看完这期视频你就知道了，看似很严重的问题，实际上只是一颗小小的触摸 IC 故障罢了，一拆一换，轻轻松松就能修好，根本不需要掏这1-2千的冤枉钱。那么这台手机我们就修好了，成色真的是无话可说啊！有几个人能把手机保护得这么漂亮呢？关注阿志，有什么手机问题都可以来请教我。